大家好，现在我给大家介绍一下用剪映这个软件怎么样给视频添加音效的操作的体验啊。我们导入一个视频，还是这个美女吧，我们用豆包让她鼓掌，已经生成了鼓掌的那个视频，但是没有声音。你看，没有声音，我们怎么样给她把鼓掌的声音加上呢？我们操作一下啊，用剪映，剪映下面的按钮，大家看见没有？有一个音频第一个是剪辑，第二个音频，第三个文字。我们点音频点了音频以后，我们再点音效，就是你看下面的按钮，音乐，第一个、第二、第三、第四个音效果就是声音的效果，点音效。点了音效以后呢，就出来好多热门的音效。我们为了快一点找到，我们在这个搜索框里头输入一个人的鼓掌声一个人的鼓掌声音，它就有好多一个人的鼓掌声音。我们试一试看看这第三个怎么样不好，这个掌声不是太好。这个看看这个，这个还可以，轻快的鼓掌声音，这个还可以，你听听，是吧？还可以。我们就点这个使用，点使用呢，就加到这个鼓掌的这个视频里面了。我们看一看，你看，它这鼓掌的声音就有了。这个鼓掌声音视频时间比较长，这个鼓掌声音比较短。我们把这个复制一下把这个声音复制一下。怎么复制呢？把这个声音点亮，然后找着按钮滑动，往左滑动，看最右面有个复制按钮，我们点复制这样就复制了。你看，就把这个鼓掌的声音拉长了，是吧？就拉长了，我们就满意了，就导出。导出很快完成了。它导到什么地方？导到我们相册或者叫图库，导到那里面去了。我们打开我的图库，在这儿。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就是这几个操作步骤。